准备好了，手抓紧，脚不要乱动。我们勇气风火轮，准备起飞。顺利的完成它的，你知道吗？我在表演一开始的时候啊，我有说我最喜欢的地方是和我的伙伴们一起在演出结束的时候手牵着手享受台下观众们的掌声。一二三，我们一起谢谢大家。一二三，谢谢大家。谢谢你们，师兄帮我把弟弟妹妹带回爸爸妈妈的身边。大师兄，这样你可以认可我了吗？这可不是我说的算。嗯，现场的小朋友们，你们认可薇薇吗？谢谢，谢谢你们。这样，师兄我就认可你了。太好了，棒耶！但是，但是，只有师兄的认可是没有办法重建我们真火马戏团的。